同学们，大家好。我们知道，两个图形的相似呢，必须符合两个条件，那么就是对应角要相等，而且对应边呢要成比例。那这一题呢，两个三角形 ABC 跟 PQR， 那么它们三个内角呢对应相等，也就是角 A 等于角 P， 角 B 等于角 Q， 角 C 等于角 R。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证明三角形 ABC 跟三角形 PQR 会相似，也就是说，如果我们能够证明出这两个三角形对应边成比例的话，那么也就证明了两个三角形的相似关系。首先，因为角 A 会等于角 P， 所以我可以在三角形 ABC 角 A 的位置呢，做一个三角形 ADE， 它会全等于三角形 PQR。要怎么做呢？好，因为角 A 等于角 P， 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在 AB 这个边呢，去做一个线段 AD， 它会跟 PQ 一样长。相同的，我们也可以在线段 AC 上呢，去做线段 AE， 使得线段 AE 的长度等于 PQ 的长度。如此一来，根据 SAS 全等性质呢，我们可以得到三角形 ADE 会跟三角形 PQR 全等。接下来，依照题目的条件，因为角 D 会等于角 Q， 这是因为全等的关系，也就是说，角 D 也会跟角 B 相等。我们知道，同位角相等则平行，所以我们可以得到线段 DE 平行于线段 BC。接下来，平行截比例线段，所以我们可以得到 AD 比上 AB 会等于 DE 比上 BC 会等于 AE 比上 AC。那么因为步骤一的结果，三角形 ADE 会全等于三角形 PQR， 所以呢，我们把线段的比例关系呢复制下来。因为 AD 会等于 PQ，DE 会等于 QR，AE 会等于 PR， 所以步骤三的比例关系呢，也可以写成 PQ 比上 AB 会等于 QR 比上 BC 会等于 PR 比上 AC。那这个比例式呢，就叙述了三角形 ABC 跟三角形 PQR 对应边会成比例。因此，两个三角形不但对应角相等，同时也推出了对应边成比例。那么也就是说，三角形 ABC 相似于三角形 PQR。那么由于三角形三个内角对应相等，可以推得三个边自动成比例。那这样的性质，我们称为 AAA 相似性质。